馆子，味道一定都很好。好的，谢谢。然后咱们家这个辣度，那就要爆了，打20条鱼20只吧。如果好了，这是1盆。这是1盆辣椒吧？这个是我们最近做的最辣的。你觉得它辣吗？不会长肚子。要变态要辣，给它辣到底。你刷到这条视频是几点？告诉我，你饿了吗？1盘放不下。已经辣到发苦了，家人们。哇，上劲儿了，好辣呀！哎，你好，老板，咱不能加菜吗？还有豆腐、豆皮、苕皮、腐竹、豆皮、香菜，我每个吸油的，就是要吸油的。第2步，我们吃它的耗耳鱼，很少能吃到跟我手掌一样大的耗耳鱼。一口半条鱼。哇，鱼比蛙好吃，一碰它就碎了。一会儿再看看时间啊，必须消灯会被赶走，调试啦。太苦了，让我说出这句话的辣不多。然后我们加菜，看着就不辣。老板说的不吸油，咱们看看是什么味儿。还得是这爆辣锅呀！大家来这里点中辣、微辣就可以了，我怕你回不了家。双响炮组合啊，这一口香米会几个你啊？我眼泪出来了，看着手吃的辣锅。这是我迄今为止啊，在西安吃到过的最辣的东西。用毛肚，辣，你们不尝啊？今日遗憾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哇，心跳加速，根本不能停下来，不然这口鱼直接辣。啊，辣归辣，酱汁真香啊！还是鱼最好吃，还来？鱼好滑。哇！我跟你说，你看你们出汗，看你们出汗。我靠！家人们再也别说我没有视觉了啊！看起来快乐来了，很解辣。哇！超香，超辣，超辣！压力差点出去了。哇！你记录一下心情，我被辣哭了，好吗？终于没了，终于吃完了。不过干饭人还是带了点自己的小礼食，蹄花汤，家人们。太辣了吧！哇！回头后悔把它想进去，是谁的口水流出来了？有点辣，不行，根本吃不下来。爆辣的果冻，你吃过吗？我们要馋哭了，来，给你吃。最后是我们的主食，这一锅辣椒得辣死多少个广东人呢？这我要是吃完了，你们还不给我点赞，我真的会难过的好吗？我感觉整个店今天晚上所有人，没有人敢这么吃的。吃完了啊。